轻吹吹动了你的长发，让它牵引你的梦。不知不觉这城市的是一季季的笑容，红红心中蓝蓝的天是个生命的开始。春雨不眠隔夜的你在空独眠的日子，青春娇艳的花朵展开了盛藏的红叶，飞去飞来的那天的风只是幻想你的笑脸。醒来春去红尘中，谁在宿命里安排冰雪不语寒夜的你那难隐藏的光彩。看我看你一眼，把墨染红，忍受空枕青春无悔不死，永远的爱人，让流浪的足迹在荒漠里写下永久的回忆。小曲飘来的笔迹是深藏的激情，你的心语前尘后世轮回中，谁在生命里徘徊？痴情像我凡俗的人世，总难解的关怀。今天早上老公炒了三个菜，因为今天我加班要带两顿饭。这个藕雪白雪白的炒出来，有的藕炒的是发黑的哦。嗯，这藕看着蛮好的，藕一拌就不脆了。早上烧的菜随便转一下就行，不用转那么热。黄记远，不是我们自己做饭呀。你的肠味道怎么样？嗯，你尝尝。我去拿，我去拿。你要筷子不是干净吗？少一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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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少一点。过场了。嗯。天天在公司吃的伙食怎么样呢？一般。这个都夹给你吃，我们又不吃。啥不想吃那么多？那茄子看着好好吃，你跟我弄。茄子人家自己种的，新鲜的，刚采的，我种的。嗯。昨天那个，那么呢？嗯，还行。再弄一点，嗯，啊，跟你尝尝藕。等一下网友又说你不吃菜，多吃点菜。可以啊，可以。这藕还是脆的。嗯。那天在超市，你女儿让我买茄子。他那个茄子炖腌吧掉了，我没买。然后我看到路边有茄子就买，我想他肯定是想吃茄子。茄子好吃。好吃是吗？再给你来一点，要吧？还要吧？好了，好了，好了。给你尝尝这个，嗯，啊，一个新品，我吃不下，一
你尝一口呀，这么小一点。不吃我多吃点，我老公不太喜欢吃这些甜点。